在学校怎么样？还有人找你麻烦？没有了，校长把我调到了重点班，让我向哥你问好。你现在任务就是好好学习，不要为别的事分心，考上自己理想大学，是你人生的第一份惊喜。杜思雨点头，心里很感激林雨的帮助。哥，谢谢你。谢我什么？杜思雨脸红道。我去帮姑姑洗菜。厨房里，林爸有条不紊清洗碗筷，帮忙洗菜。林妈抽空向林爸打听官场知识。老公，副书记是什么官？什么副书记？就是咱儿子啊，他当什么副书记了？今天在王姐家，就属咱儿子最威风。又升了。林妈看了眼进来帮忙的侄女，立即恢复大人威严。怎么，儿子升官你还不高兴了？副书记大还是镇长大？这要看什么副书记，能管法院的应该是政法委。对，就是这个官。政法委不是官，那是一个部门。你就告诉我，儿子的官到底有多大？政法委管着鹿城的公检法。什么是公检法？公检法就是公安局、检察院、法院，还有司法局和国安局，宏观上都接受政法委领导。副书记就是政法委的二把手，咱们儿子当的就是这个官。林妈本就是官场小白，听了半天也没听明白，直接问道：你老家那个镇长和咱儿子比，谁的官大？穷地方的镇长管辖人口加起来才几万，咱儿子管辖的单位单单公安局就有好几千警察，虽然级别一样，但小地方的镇长含权量远远比不上咱儿子。林妈满意了，儿子的官比镇长还大。表哥这么厉害啊？那当然，连法院院长都要听他的。这可不一定，法院也是实权单位，虽然接受政法委领导，但有很强的自主性。你懂什么？我亲眼看到的，那个武院长在咱儿子面前点头哈腰的，不是下属是什么？杜思雨开始脑补表哥双手叉腰训斥院长的画面。这时林雨进来，打开水龙头冲洗水果。什么时候升的？升什么？什么时候升的政法委副书记？也没多久，上个月在常委会上表决。林爸听到常委会就知道儿子受领导重用了，开始好奇哪位领导这么重视儿子，是书记还是市长？林雨见老妈和表妹心不在焉，切菜洗菜，忍笑道：是书记。咱们鹿城市书记好像姓陆。陆青云。林雨满足了家人的好奇心。林爸叮嘱儿子道：你提拔这么快，更要踏踏实实的，不要和同事发生冲突，平时遇到事能忍就忍，能让就让一让，说话做事一定要稳稳当当，不要让别人挑出毛病。林雨不以为然，真学这些？我现在还在派出所当民警呢。林妈想起这些年窝囊事，眉毛一竖道：少拿你那套教儿子，真是管用，你还能当20年的会计主任了。咱儿子升官可比你这个乌龟快多了，还用你教？林爸好像被当头一棒，才醒悟自己的这套为人处事升不了官，讷讷道：我就是随便说说，你生什么气？你少教儿子做事。林爸认怂了，心里头想不明白为什么不争不抢，踏踏实实做事，在官场上升不了官。爸妈，你们平时注意点，别影响思雨学习。没有，我觉得姑姑和姑父感情很好，比我们家快乐。好好考，将来你表哥当了大官，没人欺负你。娱乐圈不是什么好地方，有你个保护，将来遇到事也容易解决。不管将来还是现在，只要遇到解决不了的事，都可以来找我。什么潜规则在哥，这都是屁。10年后提我的名字，保证没人敢动你。杜思雨感动极了，忍不住掉眼泪。谢谢姑姑，谢谢姑父，谢谢哥，你们对我真好。会议8点开始，林雨踩着点进会议室，坐在附近的公安局人员全都起身问候。林书记早。林书记早上好。好。林雨抬手示意大家坐下，自己也坐到位子上。今天会议主题是讨论原张浦镇派出所所长孔亮的贪腐问题。经过1周调查，这个案子被查得水落石出。孔亮在张浦镇派出所任上共贪污1687万，每笔进账都被记在小本子上，不但给黑恶势力充当保护伞，还参与开设赌场。林雨去年卧底那个赌场，他在里面就有股份，触目惊心呐！同志们，区区一个派出所所长，竟能把贪腐做到这种程度，1687万，我们几辈子都赚不了这么多，他是怎么做到的？咋的？你还想学吗？我的意思是太过分了，同志们要引以为戒，不要学腐败分子，贪污再多有什么用？有党纪国法在，谁也跑不掉。一口气说完，王志国转头笑道：林书记，你也讲2句。林雨点头，接过话题道：这个孔亮给我们公安干警脸上抹黑了，他是进去了，但留下的污点却需要我们为他洗刷。我和王局商议决定，在我们公安局内部展开反腐倡廉活动，严厉打击吃拿卡要、收红包等行为，发现一个处理一个，绝不姑息。